我是觉得说可以让人民过更好的生活，这才是最大的，这才是我们投给。其实谁当选其实根本不是重点，所以蔡英文的话，我是觉得说，不管他是在哪一个党派里面，他只要做好他该做的本分，让台湾的人民有过更好的生活，这就够了。那现在因为不只是金融系，然后金融界还有其他各大产业，其实经济就是蛮萧条的，不太好。那其实大家大学生也好，或是其他社会人士，我们找工作都很困难。对，那就希望总统上任之后，可以为整个产业、整个台湾带来新的气象，可以提供多一点的就业机会。